周杰伦近期带着怀有五个多月身孕的昆凌一起出游，连日来陆续被目击现身逢甲、垦丁夜市。4月28日下午，照片中周杰伦穿着黑色无袖背心，和同样戴着墨镜的昆凌并肩坐在木质摇椅，夫妻俩一起在沙滩上享受悠闲而甜蜜的独处时光，流露出满满幸福的氛围，令人羡慕不已。有粉丝捕获周董依偎爱妻看海的身影，甜蜜画面一出，让人不禁联想起16年前《简单爱》的歌词：“河边的风在吹着头发飘动，牵着你的手，一阵莫名感动。”杰伦歌里写的，他全为昆凌做到了，随即也引来大批粉丝留言直呼：“看着他们这么幸福，小小感动一下，坤哥和伦妹幸福就好。”优酷娱乐整理报道。这世界很酷。